各位介绍这台 Convection 炉，它是一个热风收缩炉。那说到热风收缩炉，又说到 PET 标签，各位想到什么？要么聚色，要么皱褶。毕竟热风炉它有一个特点，就是它的热源会相对比较集中。对于 PET 这种对于温度敏感的收缩速度急速的磨料，会比较难以处理。所以我们一般在收缩 PET 标签的时候，我会使用蒸汽炉来做收缩。但蒸汽炉又有以下几个特点。首先第一点，是因为它会使用锅炉，所以它的体积通常会比较大，会占用比较多的场地空间。第二个，是因为它是使用蒸汽来做收缩的关系所以它会产生比较多的水汽，对于一些场地可能会不太适合。第三点，同样是因为水汽的关系，蒸汽炉它会不适合使用在空瓶或者是一些帕式的产品，毕竟它里面沾到水就不好。为了应付上述这些状况，Convection炉就应运而生。那再来，我就Convection炉几个特点跟各位做个介绍。首先，第一个，它是采用一体成型的设计。Convection炉它把我们的收缩炉及软化炉直接做个结合，减少中间的连接空间大大降低你那个空间的节省的效果。第二个，它设计使用耐热点绒的皮带，并标配上压皮带。来让你的包装物在里面运行的更加稳定，避免倒平的情形发生。第三个，它的上炉是可以上铅的，也就是当你真的不小心发生倒平或是其他异常状况的话，都可以轻易的来做排出。第四个，我们的一般的传统收缩炉对于风口的调整，会需要使用拉钩来去做调整，但这个Convection炉的部分，它不用使用拉钩就可以来做它风口的调整。第五点，我们的Convection炉它是采用特殊的出风口设计在前面经过暖化炉的预热暖化的时候，我们到收缩炉，它会进行一个瞬间高温的收缩，来让你的磨料可以更加服帖的贴在你的产品上面。而且我们的收缩炉它是有采用一个废热回收的功能，来达到一个节能的效果。